喂，快点！二位师爷，马的主人找到了，就在城西陈家庄，是一个大车行，专门给人运送货物。那你有没有问他，他的马车怎么会到河边呢？我问过了，他说前一天有一个人来找他，非要买他的马车，他说不卖，卖了还怎么做生意？那人说一辆车给他100两，共买3辆，一共是300两银子。他一想，300两银子，够买5辆大车的，就答应了。那人叫他昨天夜里把车赶到了县衙旁边的粮店，说是要装运粮食，他就带人按时赶了过去。快到县衙时，看见那个人就在路边等，说不运粮食了，直接去河边，从船上接货。等到了河边之后，那人给了他银子，他留下3辆破马车就回家了。后面的事他就不知道了。300两银子就为了走这一趟，那半路有没有装货呢？没装货。这是故意留下车辙，想引开我的。这么说来，他不是用这些马车运走的银子，那些盗贼是用什么方法把银子运走的呢？段师爷，你看，这是什么痕迹啊？好像是被什么东西压过一样。会不会是盗贼把银子装在木桶里，推着木桶一路滚出地头？我一直在想，这10万两银子不是小数目，就算是用木桶运走，也不可能完全没有动静。那怎么回事？把这院子的主人请到衙门里，好好的问询一下。大人，属下有事禀报。说。盗走白银的地道出口所在的那个院子，被人高价买了下来。有这事？不早不晚，偏偏在这个时候，其中必定有蹊跷。那买院子的是何人呢？已经把他请过来了，在外面候着。徐大人可以审审他。为民做主，义不容辞。这就随本县去审审他。大人，跪下。免了。杨庄主也是有身份的人，就让他站着说吧。杨庄主，听说你最近做了个交易，不知是何交易啊？回大人，小民最近买了套宅院，怎么，这件小事大人也知道了？庄主买的是何处宅院？回大人，就是你县衙院外的那处宅子。那你出价多少买那处宅子？本来小民想1-20两也就买了，后来出到了500两。庄主可否知道那处宅子破烂不堪？知道。那本县就不明白了，这几丈宽窄的几分地，庄主如何肯出500两银子啊？哈，不为别的，小民就是喜欢那块地方。喜欢？是的，大人。哎，庄主啊，你是个生意人，生意人靠的什么呀？还不是低价买进，高价卖出吗？本县问你，那宅子只值1-20两银子，可庄主怎么肯出500两的高价呢？大人，这俗话说，有钱难买我乐意，我乐意出500两银子，又当如何？你乐意啊？跪下！跪下！站！跪下！杨庄主，
你乐意的事旁人管不了，可本县是知县，俗称父母官。你乐意的事，我这当父母的想问一问，那你是说还是不说呀？大人，这买卖自由，他乐意卖，我乐意买，也不犯什么王法吧？是，买地盖房子不犯王法，可问题是你买这宅地要干什么？小民就是想盖几间房子住。买地盖房子，这不大点的院落能盖几间房啊？盖几间房才能赚回那500两银子啊？你是不是想起高楼啊？挨着本县县衙，你敢高过我去？除非你不向上，而是向下挖。大人，小民不想多盖，就盖5、6间房子住住就好。买地盖房，一定是另有图谋。你是不是要在严刑之下才肯招供啊？大人，这强占房产才该打，怎么我多出了银子也该打？小民不服。哼！什么多出银子，定是你图谋不轨。看来不打你几板子，你是不会清醒的。来人呐，打他20板子，让他清醒清醒。我招，小民愿招。讲。今天早上，一位风水先生说给小民看风水，看了以后说不好，住下去必定倾家荡产。我就问他有没有办法化解，他说了这处房子叫我买了，说不单能化解灾祸，还能保我日后财源滚滚。因此呢，小民就舍本非要买下这所宅子，还请大人明鉴。看风水买房，堂堂正正，你为何刚才不讲啊？定是你害怕受刑，才编出谎话来糊弄本县。不知大人疑心小民犯了何罪？大人，什么事？大人，杨家来人送来5000两银子，说愿做保金。5000两银子，你家还真是开钱庄的啊，会做买卖。5000两银子报10万两的窃案，到时候再来一个弃保在逃。大人，那10万两银子的窃案可与小民无关呀！你是怎么知道此案的？此案县衙内外严守机密，你不是窃贼又是什么？说！大人，此事早已传开，稍有身份的人家早有耳目通报，并非小民一人得知。大人，杨庄主，我们从钱庄过来，已经查探清楚了，确实有位先生给你家看过风水。是，只是那个风水先生说过什么，没有人知道。你可愿意告诉我二人？之所以我愿500两银子买下那块宅地，是因为风水先生说，他说那里是一个龙穴。打扰了。一个平头百姓想要当皇帝，确属大逆不道。这也难怪他不敢实话实说。既然有人引诱杨世仁买这个院子，那会不会这个院子里面有什么蹊跷，是你我没有发现的？那就再找找看吧。来人，把这挖开。是。这儿。
有了，段师爷。段师爷，是官银。这10万两白银确实是用木桶从密道里滚出来的，银子从来就没有离开过这座院子，马车只是声东击西。段师爷，可是我觉得不对啊！若说是要栽赃杨氏人的话，简直是漏洞百出。料他们不是这个用意，难道他是故意让我们想到银子就藏在院子里？没错，跟我来。去哪儿？去哪儿啊，段师爷？跟我来你就知道了。来了来了，来了啊！哎，两位有什么事啊？老人家，我们是县衙里来的师爷。哦，小明认出你来了，你是段师爷。有事想请教，最近有没有人来看房要买房？有啊，我的房子啊已经被他高价买走了。当时我不想卖，那人就从50两涨到了100两，你看这不我就卖了吗？再说我们老两口也用不着那么多的房子啊。那人是谁啊？是个北方人，房契拿走了，给我们半个月的时间让我们搬家。哦，那个北方人他姓什么？哎呀，这个我就不清楚了，他不肯说，我也就没多问。这么大热的天，他还用布挡着脸，说是脸上长了斑。长斑？有劳了。没事没事。哎，凤姨，凤姨啊！爹。哎，爹，女儿啊，街坊邻居、亲朋好友，我已经预先通知了。爹来问问你，天楚和你的订婚宴，咱们什么时候摆啊？爹听你的，这回啊，爹让你来做主啊！爹，你先坐啊。哎，好好好。爹啊，你听我说啊，依我看吧，这件事还需等上几日。因为那些失窃官银的下落现在还没有查出来呢，我们家就摆酒席，徐知县岂能依你啊？再说了，孟天楚好歹也算是半个衙门里的人，在这个时候居然谈婚论嫁，你这不是摆明了让徐知县把他给撵出来吗？女儿啊，你说的有理啊，是爹爹考虑不周啊。爹，你这几日辛苦了。哎呀，哪里，为了你们2个人的事情，我就是再辛苦我也觉得值啊。哎呀，女儿啊，刚才听你这番话，是不是你要拖延什么呀？爹，你想的太多了，我方才说的都是真心话呀。好，那就好啊，怪爹爹多心了。女儿啊，爹爹怎么感觉你突然变了一个人似的呀？好像是一夜之间就变得懂事了，爹高兴，高兴啊！爹，喝水。好。哎呀，大人请看，银子都在这儿。好啊，徐知县，这10万两银子失而复得，你不但将功补过，我还要上表朝廷，为你请功。哎呦，得多谢高大人栽培，下官是莫齿难忘的。
来呀，封箱装车。是。慢。尹大人，请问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还能去哪儿啊？押运银子回京师啊。银子还没有找到，你回京如何交差？这不是银子，那这桶里装的是什么？你想知道是什么吗？我来告诉你吧。马捕头，借你刀用一下。好刀法。这些银子都是假的，银子里面灌了铅。啊，那这真银子在哪儿啊？大人请放心，我想真正的官银从来没有离开过藏银子的屋子。啊，这高大人这。徐知县，段平说，官银没有离开过这间屋子，那银子在哪儿啊？你可要给我个交代。找不到银子，我唯你是问。那些银子在哪儿？下官真不知道啊。别着急。银子在这里，你们说谁会想到，这银子就藏在地道里？这银子是谁藏在地道里的？藏银子的人是监守自盗，贼喊捉贼。尹大人，不如你跟二位大人说说，你是如何假造银锭、藏匿官银、设局陷害声东击西的吧？啊？你说什么？银子怎么在这儿？我可不知道。早在银子未到之前，你就已经用你押运官的身份，暗中将这个消息告诉你的同伙，让你的同伙在对面的院子挖一条地道，另外再挖一个地洞，将假银子藏在桶内埋入地洞。在官银到达的当晚，你假借高大人的名义，派人送酒送菜，迷晕了所有的守卫，然后凿穿墙壁进来，将密室里的银子全部封藏在地道里，接着拿木桶在地上制造痕迹，让所有人都误会，以为是拿木桶把这些银子运出了密室。与此同时，你还找人假扮风水师，诱骗杨氏人买那房子，引人怀疑。你这样的举动分明是想让我们找到地洞，让我们误以为不见的银子失而复得。尹大人，你这个地道呢，挖的倒是挺直的，可是这个案子呢，设计的却是弯弯曲曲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弯，你让我们误以为这个银子是被马车运到河边经水路离开，只可惜我们没有顺着你的第一道弯走。第二个弯呢，你一步步引我们在对面的院子找到白银。还好我跟段师爷聪明，我们很快就发现那是假的白银。
尹大人，你真是够仔细，够小心了，啊！你害怕我们发现白银一直就在密室，所以故意不把白银封存在墙壁之内，而是藏在地窖里。可惜我们并没有上你的当。你想迷惑我们，只可惜我们找到了真相。尹大人，有一个遥远的国度叫做意大利亚，啊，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切一个面包呢，总要掉出一点面包屑的。这话的意思就是说，你要办一件大事，总要付出代价的。我现在把这句话赠送给你。段师爷，你说。尹大人，你将预谋的假银子当作赃银归还，这样你就可以凯旋回京，日后再派人暗中取回真银。我说的对吗？哼，看似确有其事。哎，那你可有凭证？哼，如果说要凭证，那凭证就在你身上。你身上装着东边院落的房契吧？你买下了那东边的院落，是为了日后你再潜回本地，暗度陈仓，将封藏在地道里面的银子取回来。我说的对吧？来呀，大人，把他给我锁了，拉下去审讯。拿下。是。走。让他交代出同伙之后，押往京城。哼，走走。小姐，你看，老爷都准备妥当了，明日宾客就都来了。老爷要在宴席上宣布你和孟天楚的婚期啊。知道了。啊，小姐，你是认命了，还是想清楚了？明日再说吧。是。哦，对了，小姐，那个老爷没有告诉段师爷。也让大家都对段师爷封口了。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吧。啊。夏叔叔，你找我？哦，天楚啊，就等你了。怎么回事？哎，你听我说，徐大人，各位街坊今天请大家来是想给大家说一件事情，那就是关于我女儿的婚事。爹，我跟天楚的事情，还是我来宣布好了。哈哈，好好好，你自己说。
徐大人好。各位叔叔伯伯们好。我夏凤仪呀，从小呢是各位看着长大的。我夏凤仪是一个怎样的人，大家也都很清楚。今天呢，我就是希望大家来帮我见证一下我跟孟天楚的婚约取消。凤仪，儿戏了，这是我的休书。请大人过目。别胡闹了，快给我！请各位叔叔伯伯们过目。这还喝茶呢？为什么只有女子被休啊？我今日就要为天下的女子争一口气。我不想嫁给他，我要休了他。凤仪，你能不能不要再胡闹了？没事，我接受他的休书。贤侄，你可不要胡说，快把他给我。没事，夏叔叔，我这个人嘛，喜欢公平。我接受这一纸休书，对我和段师爷都公平，对吧？总有一天，我会让你喜欢上我的。今日我义父瞒着我，为孟天楚和凤仪办了订婚宴席。不能再喝了，段师爷，你醉了。我是个孤儿，义父从小把我带大，就如同亲生骨肉一般。唯有这一次，我不怪他。你从来都没提起过你的亲生父母。我全家遭受灭族，义父收养了我。我只知道我的生父名叫段宗德。什么？令尊叫段宗德？怎么了？这么巧，家父也叫段宗德。令尊是做什么的？我义父说，家父生前曾任吏部机勋、清吏司郎中，后遭奸人诬陷，被罢官灭族。只有我侥幸逃脱，一个人流落到镇海县，被我义父收留，并且抚养成人。不可能，令尊不可能叫段宗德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不可能是段宗德的儿子，因为我才是段宗德的女儿。我父亲段宗德，正如你适才所说，是吏部机勋清御司郎中，他有3个孩子，但是我的2个哥哥早在灭族的时候就被杀害了。
活下来的就只有我一个女孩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给你看我的家谱，而且我2个哥哥的生辰八字跟你是完全不同的，上面只有一个女儿叫左佳音，就是我。那我义父为什么要骗我？段师爷，有一个办法，你可以到官府去查一查底报，我想那上面一定能找到你想知道的真相。左姑娘说的没错，这封当年的底报里记载的清清楚楚。段宗德仅有2个儿子，都已经在罢官灭族时被杀。我不是段宗德的儿子。你查过了吗？那你该确信我说的都是真的吧？我不是段宗德的儿子，我跟段家一点关系也没有。夏一刀骗了你。可义父为什么要骗我？就算要骗我，为什么说我是段宗德的儿子？那你该去问他。我不是段宗德的儿子，那我到底是谁？段师爷，你别太难过了。这件事，你应该自己去查。你忘了你是一个师爷。请坐。吴老爹，哎，我是县衙的刑名师爷，听说你以前在县衙里任过职，所以今日特来拜访。哎，难得如今县衙还有人记得老朽。你有事就请直接说吧。我是想向您请教关于20年前的一桩旧案。这桩旧案本应是记在这份卷宗之上，可其卷宗已然残缺，不知您是否记得？这案子啊，老朽还真记得。20年前，有一个外地来的卖货郎，与一个本地的渔民发生争斗，结果2个人都死了。至于是何起因，老朽不太清楚，大概是发生了什么口角吧。您还记不记得那卖货郎和渔民叫什么名字？这个老朽不记得了。是谁报的案？好像是夏一刀。夏一刀？您没记错吧？是他，就是他，老朽不会记错。老朽那时候常去这屠户夏一刀处买肉，所以记得，就是他报的案。那这案子还有其他的目击者吗？此案的目击者只有夏一刀。哦，对了，那卖货郎和渔民现在可有后人在？卖货郎和渔民呐，各有一个儿子。那时都尚在襁褓之中，好像卖货郎的儿子还是被夏一刀给收养了。哎，老朽能记得的呀，就是这些了。你到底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
平儿，你何出此言呀？你能告诉我的亲生父亲是谁吗？我已经查过了，段宗德他不是我的亲生父亲。平儿，你听了谁的胡言乱语了？啊？段宗德就是你的生父，义父岂能骗你啊？你为什么还要骗我？我真的不知道这是为什么。可是你已经骗了我20几年了。这20年来，我一直认为的生父，只是你为我造的一个幻想。我不知道我该恨你还是信你。我求你告诉我，我的父亲是卖国郎，还是那个渔民？平儿，既然是这样，义父也就不再瞒你了。这个事说来话长。平儿啊，你的生父是个卖货郎，他的名字叫段大喜。段大喜，20年前，你生父段大喜从外地来到镇海与我相识。你娘亲生你的时候难产而死了，你的父亲心中烦闷，某日不知何故与一个姓杨的渔民发生了争执，结果两人双双丧命。我当时路过看见，想要劝阻的时候，已然来不及了。你的父亲死的时候，你尚在襁褓之中。我见你可怜，所以就把你带回家中，收为义子。平儿，因为你是卖货郎的儿子，我不想你被人瞧不起，也怕你自己瞧不起自己。况且，你的父亲死于非命，我是怕你知道后会多想，心里面不舒服，索性我就隐瞒了事实。那段宗德又是怎么回事？20年前，一个朝廷大员段宗德遭人陷害，被罢官灭族，正好过境镇海。可不久就在途中病死了。所以你选中了他。平儿啊，我之所以说你是段宗德之子，其实是为了你的将来呀。我想让你有个好的出身。
心里存一个高远的志向。他姓段，你也姓段，反正他已经死了，不在世间，谁也无从考证。都怪我一时糊涂，没想那么多。平儿啊，还望你不要记恨义父啊。你查出来了？查出来了。